哦，这次很重哦，大满贯，4只就是这么容易，放下去就有了。开船容易下坡难。好，谢谢。这么小的船很难藏东西的。对，打开 GPS 鱼探机，打开。开车是固定在路面上，所以它该转弯我们一转就是直接转了。但是船的话，它必须要有前置。10号的8尺的杆子，用电动卷线器，因为这边水深30，用6两的铅。季节刚好现在有盘子嘛，它就自动下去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到49.2米，它停了，我们大概浪一下。好，我们中鱼喽！啊，这么快就中鱼？看到没有？我们看到干鲜在动。那这只真的实在是太没有力气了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的对象鱼。你看放下去还不到2秒钟，我们就上钩了。哇，又是2只。哎，对，又是2只。这里，哎，按下去，它线就自动出下去了。要往上抬一下。拉嘞！啊？怎么那么快？这次很重哦，钓竿弯成这个样子，有没有？过来，我们看一下哦，好大满贯呢，老婆不要再卷了，所以钓竿会断掉。不能再卷了。不是，老婆的第一次大满贯，这么多鱼我会紧张啊。钓竿拿起来，哦，看到没有？大满贯，4只就是这么容易，放下去就有了，多等一下就有了。上菜喽 VIP 海钓，等你哦。